是曾经天塌下的地方，多少的日子，多少的岁月，无法回头，更无法遗忘。传说在天上有块风神榜，能让神拯救苍生的绝望。于是我寻找，于是我呼唤，呼唤神冥冥之中指引我方向。就让天赐我这块风神榜，就让神赐我坚持的力量。365个日夜，365路主神在为兄弟，那我可就对不住了啊。孔元帅，麻烦你先把我弟弟关押到后营，好吃好喝招待他，他慢慢会醒悟的。殷郊，你这杀人不眨眼的大坏蛋，竟敢背叛师门，看我今天用阴阳镜拿你。我的傻弟弟，你的阴阳镜早让为兄替你保管起来了。你个混蛋，叶红，我告诉你，我就是让你做个旁证，让你看看为兄是怎样扫除障碍，替娘报仇，坐上龙椅一统天下的。你还别不识好歹。掏法宝伤害他师父了，他师父还怕这个？孽障，你这手段还不是我教你的，你那些法宝还不是我传授给你的，而今你竟敢持之欺师灭祖，难道就不怕应了离手之恶的誓言？阴伤太子，没有别的路可以选择。师父，请说徒儿不孝了。请元帅准许开马善之头为黄天化将军祭灵。准，请武成王见斩。天祥，在。以马善之头代殷郊之头，你去执行。遵命。跪下。天祥，你这刀不行，把我的三尖两刃刀借你用。给，斩！再斩！舅父，表弟斩不下这颗狗头，让我来砸烂他吧。准。
哪吒，用你们兄弟的三昧真火烧这怪物！遵命。 杨戬，武吉自瓦洛迦山找你们的慈航师姑，借照妖镜一用，贫道倒要看看究竟是何方妖物。弟子遵命。徒儿遵命。启禀元帅，殿下和马善将军上午出营，到现在还未回来，我去辕门外打听，哎，怎得知殿下被他师父扇了三个耳光啊？殿下很可能被他师父带走了。马善将军。 同西岐的三只眼，也在辕门前动了手。马善不敌，便申请到了周营了。看来呀，也是凶多吉少啊。哎，殿下，你师父终于可把你放回来了。什么叫他把我给放回来？那是我放了他一条生路才对。 我下山的时候，几乎把他所有的镇洞之宝都拿出来了。他现在应该判我才对。啊！哎呀，马兄啊，大家都说你凶多吉少，西岐怎么会把你放回来呢？什么？把我给放回来了？那根本就不是那么回事。他们想砍我的头，祭奠被殿下打死的大将。嗯。 那你怎么还能生还呢？哎，你可别吹牛啊！哎，他们确实砍了我的头，过了一会儿，我又长出一个头来。他们用金砖砸我，嘿，那也是白费力气。最后啊，姜子牙调动玉虚三门将，用三昧真火来扇我，我就借火遁溜回来了。哦，马善，想不到你竟有如此手段啊！哎呀，来人，赶快摆宴。 给殿下和马将军压惊！走，快点！本将军乃潼关总兵余化龙的四公子余仙，奉朝歌代王圣命征兵，以抵挡逆周东侵。 从现在开始，整个村子，从十三岁起到六十岁止，所有的男人，统统随本将军到潼关报到，然后整编发往战场，为国效力。虽然国王大病初愈，但若是东西我们来，打发眼前这些兵将，还是胜券在握。可这是因伤负敌，力量军阵线太远，我若是一旦暴露了身份， 后果不堪设想。不如，哎，干什么？余将军，十三岁之童如何能够打仗？六十岁之叟又如何能够上阵呢？更何况，这里刚刚发生了一场瘟疫，有的人还没有完全的康复过来，所以还请将军大发慈悲，放过这些老弱病残。我重发愿意从军，报效国家。 看这副身板还是块料，你说的不错。细看这些人的模样，这里却好像发生过瘟疫。也罢，本将军就捡几个身强体壮、没有瘟疫的带走，免得将瘟疫传到军中去。 Thank you.
子云。我也是身强力壮的男儿，我也要替国效力，阵前杀敌。你们也带上我吧。子云，你快回去。你身上的病还没彻底好，那传染了军野可怎么办呢？不，我已经好了，真的。要不然我怎么会追上你们呢？不要进来，别把瘟疫带到军中来。好，如果你们要阻止我为国效力的话，那我现在就前往朝歌，我要到大王那里去告你们的状。子云，你这有何苦呢？我不管，你去哪里我就去哪里。你能阵前杀敌，那我也要为国效力。好，我就收下你这名新兵。谢谢将军。走。启禀元帅，辕门外来了一个樵夫，领着一个漂亮的山妞，山妞挎着个竹篮，说是要找他的马善哥。快去吧！肯定是啊，咱们山寨下面那个李家兄妹来看你了。哎呀，咱们走的时候都没跟人家打声招呼，他怎么回来看我的？肯定是人家李姑娘对你有意了，她自己不好意思来，让她哥哥陪着来。人家对你有情有义，你快去吧。快去，快去。是干什么的？当兵的。当兵的。我叫马善，是大将军，专管当兵的。俺不是来找当官的马善，俺是来找当兵的马善。哦，对，我手下有个当兵的，叫马善，我带你去。你不是马善就走人，不要在这胡说八道骗我妹子。你也是，你未婚夫兴许不在这边，到那边去看看。走。马将军，俺在那边若是找不到，还回来找你。走了。您叫丧尽天良，不仅将恩人之子置于死地，就连养育他十多年、传授他本领的师父我，他也翻脸不认，竟然要赶尽杀绝。这殷郊确实已经成了我们东晋伐纣的障碍，必须设法除之。这范天印太厉害了，我有纵敌金光妙法，伤不了身，但却难以惩治他。殷郊刚偷了我的法宝下山，我就发现了。恰巧三师弟赤精子来访，我与他商量，让殷红下山，动之以兄弟之情规劝，期盼那殷郊能迷途知返。师兄的心情师弟明了啊，毕竟你们是师徒一场，十多年的朝夕相处，情同父子啊。但殷郊那孽障已经离经叛道太远了，誓言是他自己发的，天理昭彰，岂可罔欺？贫道这就去玉虚宫与八景宫，分别请教师父和师伯，请出玄都法宝天离。
就让他圆了自己发的誓言吧。师伯，师父，杨师兄已经用神通变化，使照妖镜照出了马善那厮的原形。那就先解决马善的事吧。嗯。师兄，看看这是怎么回事？这是一个成精的灯芯儿。我听咱师父讲过，混沌初开时，师祖红军老祖制作了三盏琉璃仙灯，送给了玉虚宫、八景宫、碧游宫的三个弟子，一人一盏，诵经时照明用。如此说来，只需派人到八景宫、玉虚宫和碧游宫中看看那里的琉璃仙灯哪盏灯不亮了，那此灯心经便是那盏灯的，再请灯的主人提灯来收它即可。师叔，弟子这就去八景宫、玉虚宫和碧游宫走一趟。贫道与你同去，顺便请出玄都法宝天离，惩治叛逆。好，好。真是踏破铁鞋无觅处，寻来全不费功夫。师叔，侍从早知道你要来，正在玉虚宫中等着你呢。白鹤童儿，那就有劳你去两军阵前收了那灯芯马山。师叔，玉虚宫琉璃灯面是徒儿的失职，承蒙师祖与师叔不加怪罪，徒儿敢堪当有劳二字。杨姐，你好有福气啊，看来你不用陪着贫道一起去玉虚宫和八景宫了。师弟，你来得正好，师兄我就不用再去万里奔波了。师兄，今日我打扫经堂，发现经堂的琉璃灯不知何时熄了，忙向师祖禀报，师祖掐指一算，让我提着灯来金鸡岭找灯芯。马将军，那个漂亮的山妞又来了，说要找你。就他自己吗？就他自己。马贤弟啊，你的艳夫来了。殿下，马善没来此吗？没有啊，孤正想找你二人议事，他到何处去了？哎呦，我是刚过，辕门外小校来报，说是有个漂亮的山妞来找他。嘿，他乐颠颠的去了，至今未归呀，该不会出事儿吧？别再中了美人计，走，出辕门看看。哎，好。快让姜子牙出来受死，否则就交出马善来。殷郊，有负师命，还背叛师门，难免离手之恶。奉劝你及早回头，以免自误。
这厮神通广大，却又穷凶极恶，定是封神榜上有名之人，何不用打神鞭打他？殿下，殿下怎会如此狼狈啊？与姜子牙大战，被老东西计谋所胜，疼杀我也。殿下，快让贫道为你看看伤势吧。好。自该大神鞭所胜，不碍事。我有良药，服下即可。真乃神药啊，姑不疼了。敢问仙长怎么称呼，从何名山仙府而来？贫道乃九龙岛炼气士吕玉。难道申公豹没有跟你们说起过？师弟先动身，怎么姗姗来迟？师兄，你看我把谁给你带来了？师父，是申师叔助我等把宝物炼成。这四位是吕道长的弟子，这青脸的叫周信，黄脸的叫李奇，红脸的叫朱天林，黑脸的叫杨文辉。他们师徒是我截教的瘟神，你这看吧，姜子牙和他的将士们将一个个病倒死绝。本将军征的新兵都已发往两军阵前，我看你们两个是可塑之才，就留你们在帅府充作本将军的新兵。将军美意，我等不胜感激，但大丈夫生就报国之躯，岂可苟安后方？所以恳请将军还是将我俩发往两军阵前，杀敌报国。你想上阵杀敌，本将军就成全你。谢将军成全。哎，仲发可以走，你不能走，你谢我什么？将军，我与仲发哥哥同进同退，不能分开。你就别再蒙骗本将军了，我早就看出你是女儿身。既然到这里做了本将军的亲兵，就是本将军的人，不比跟着这个莽夫亡命天涯好吗？嗯，将军，请放尊重些。你敢阻止本将军的好事，丑官你多吃肉香。走。给我剁成肉酱！
林将军，快来救我！雷将军，不可恋战，速速带我们离开这龙潭虎穴。我只能带一个人飞行，可是留下那个人，必有性命之忧。不用管我，先救子瑜。二哥，你是万圣之躯，又是全天下百姓的希望，我怎么能置你的安危于不顾？谁让你置我的安危于不顾了？我是让你先救出子瑜，再来救我。不，不可以，我好不容易找到你，不能再让你一人犯险了。雷震慈，我的话你都不听了，还不快点执行？我一身功夫，你只需要快去快回就可以了。快去！是。走。快把他给我围起来！师弟，师兄我要回帐打坐去了。哎，不忙不忙。想必那姬发小儿是必死无疑了，要不明日咱把这消息公之于众，也好鼓舞一下我军士气，同时让西周大军土崩瓦解呀。且慢，师弟，那姬发是死是活，如今很难去下定论。嗯？为什么呀？难道师兄对自己的道术失去信心了？非也。在愚兄施术之处，那可恶的黄龙真人曾经去过，救活了半数以上的人，不知道死的人中是否有那姬发小儿。看来师兄的翁黄道术还不是独步天下的。哎，本想趁着明日回朝歌议事之时向代王为师兄请功的，可惜呀。不忙，师弟，姬发是死是活尚且不知，师弟切莫说风凉话。明日让我的四个徒弟先去周营讨战，杀一杀姜子牙的威风再说。嗯，跪下。跑，跑啊！看你还是块材料，留待两军阵前杀几个逆周之后，再死不迟。带走，走走。谁来送死啊？道者何人？吾乃九龙岛炼气士周信，闻你等仰仗玉虚之术，欺我必有功，今日定与你等见个高低。看了金吒等四人的身上并无外伤，但却有头痛呕吐不止，而且他们浑身发烫，就像中了瘟疫一样。真不知道吕月师徒搞的是什么鬼名堂。师叔，那吕月在碧游宫中很受器重，有瘟神之称，想必他最擅长的就是旁门左道，且让弟子去探探敌营，查查他的底。也只好如此了。但是那吕月的瘟神之称并非浪得的虚名，要格外谨慎。我等众多昆仑之士在此，但是却束手无策，惭愧，惭愧啊。师叔，我曾听师父说起过，我师叔黄龙真人和师姑慈航真人最擅长的就是治病救人，这二位师尊妙手回春，可让白骨生机，
何不让哪位师弟跑一趟，请二位师尊下山？弟子愿往。师父，让徒儿去吧。莫急，莫急，莫急。你们今晚都闲不住的。杨坚，弟子在。速去敌营打探消息，不管有无结果，都要在今夜子时前赶回营。弟子遵命。莫急，徒儿在。你速去请黄龙真人和慈航真人二位师叔下山。徒儿遵命。师叔，那我呢？你的责任最为重大，照顾好金吒、木吒、天翔、龙须虎他们四个，用我的丹药掺冰水给他们擦拭全身，减轻他们的痛苦，勿使病情恶化。弟子遵命。子玉姐姐，吃吧，很香的。你这个鸟人，钟发哥哥现在生死不明，你竟然还有心思在那里烤东西吃你！我打死你！我打死你！我打死你！我打打死你！打！我比你还难受，你以为我不想救钟发哥哥吗？我傻，我笨。你打，打死我这个鸟头！我还不想打你了呢，我还要留着你这个鸟头，一起想办法救我的钟发哥哥呢。救钟发哥哥需要有力气，不吃东西，怎么能有力气？出兵挑战，大获全胜，值得庆贺啊！吕道长，孤有事相询。太子殿下，请说。令徒们出战，孤在辕门内观察，见诸位似乎并不是真打。敌将来追，他们就回头施法，敌将便逃。诸位何不追上去，结果了敌将的性命？殿下问得好，徒儿们，你们几位师禀报给殿下。这正是巫师高明之处啊！我等弟子乃师父的四个行温使者，我大师兄为东方使者，使的宝器名为头疼器；我二师兄为西方使者，用的宝幡名为发造幡；我三师兄为南方使者，用的宝剑名曰迷魂剑，吾乃北方使者，用的鞭叫散温鞭。四师弟说的句句属实，我等出阵与敌交手，所用巫师所赐的法宝，磬、幡、剑、鞭，一敲、一晃、一指、一挥，就把瘟疫传给了敌营，无药可医。凡人三至五天。仙家弟子如玉虚门人，也就是七至八天，个个一命呜呼，全部死光。没错，我的四个弟子不立即上前结果这些敌将，就是让他们将瘟疫带回大营，一传十，十传百，让敌军几十万大军全部死光。这未免太过歹毒了吧？温死叛逆魁首也就罢了，
几十万大军陪葬，几师如山，恐怕有违上苍好生之德呀！哎，孔元帅过虑了。武王继位之后，就是你们的上苍。吕道长的温皇之术甚妙，如果奏效，孤王要封他为我大商的国师。来，干杯！来来来，干！来来来，吃菜吃菜啊！师傅，是苍蝇。 跑多拉西也没这般臭。 臭死了，臭死了！啊，实在受不了了，我都快吐了。三弟，那你就不要给我擦了。不行，不擦要死人的。 师兄，你什么时候回来的？那边的事情打探的如何？就问你，果然厉害呀！三弟，你是在同谁讲话呢？还有问有答的。那当然是你大师兄杨戬喽。师兄，你快说说。 金吒他们四个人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哦，我在敌营餐桌上探得，那吕月的四个弟子是东南西北四方行文使者，同金吒、木吒、黄天祥、龙须虎、骄兵使所用的，是头藤磬、发皂幡、昏迷剑与散文鞭，让他们几个染了瘟疫，回来传给我们所有的将士。哼，这个吕月既如此歹毒。 参见师姑。大家免礼。师姐，别来无恙啊。贫道此来是为了搭救金吒等四弟子的性命，武吉师侄被黄龙师兄留下来帮他采集草药，最快要三天后才能到达。好，既然如此，那就有劳师姐尽快前去救治金吒、木吒等吧。好，贫道这就去治病救人，子雅。 让哪位弟子辛苦一趟，把我这净瓶内仙水撒到周营四周，瘟疫就不会四散了，以免殃及附近的黎民百姓。好，师姑，这件事就交给我吧。好。哪吒不可粗心大意。
确定周营每个角落都要撒到。啊，弟子遵命。贫道乃九龙岛炼气士吕月，大胆姜子牙，你自命不凡，目中无人，藐视人君，欺压我碧游宫门人，还自封什么扫荡成汤天宝大元帅，可知天下有羞耻二字？我已让四门人给了你教训，你若幡然悔悟，立即退兵，贫道可以殷商斡旋，互不侵犯。你若敢说半个不字，我让尔等几十万大军死无葬身之地。吕道友，顺天者昌，逆天者亡。我大周凤鸣岐山，英主已出，天下诸侯拥戴，道兄何必逆天而行啊？道兄乃碧游宫真人，岂不知这封神榜乃三教教主共议，上天已定之事，江上只不过是奉命扶助明君替天行道，望道兄切勿逆令之婚，阻挡仁义之师东进伐纣，否则上苍怪罪下来，到那时悔之晚矣。姜子牙，休要信口雌黄，大言不惭！许知你死期临近，尚且执迷不悟，悔之晚矣的是你。